总有一些生命是为了治愈你而来。狗狗也许不会说话，但它用眼神告诉你，没关系，我陪着你。当你加班到深夜，它总是等在门口，摇着尾巴迎接你。当你难过落泪，它会静静靠在你身边，舔掉你的眼泪。当你感到害怕，它会勇敢挡在你前面，用尽全力守护你。它们不需要太多，只要你一个笑容，就觉得满足。在这个复杂的世界里，有一只狗狗爱你，足够温暖。有些狗狗或许来不到你身边一辈子，但它们用短暂的一生治愈了你的一生。你家狗狗也曾这样治愈过你吗？